昨日，据港媒报道称，黄幸运与男友举行婚礼，黄幸运身着吊带鱼尾婚纱，紧握男友的手，大方给媒体拍照，引热议。黄幸运与 Rubber Band 的鼓手黎万红倪猛昨日于元朗举行户外婚宴。从曝光的照片可以看到，黄幸运穿着低胸拖尾婚纱，与穿上白色西装的倪猛可谓很是般配。黄幸运手上戴着鸽子蛋钻戒，也是很吸引人眼球。婚礼上，倪猛在台上发表爱的宣言，答谢太太黄幸运。他表示，多谢你一直做我的树洞，陪我倾心事。据悉，黄幸运和倪猛八月申请注册结婚，两人去年公开恋情，现在举办了婚礼，算是圆满了。值得注意的是，黄幸运的前度马国明在参加活动时也为二人送上了祝福，白头到老，甜甜蜜蜜，表现相当大方，祝福黄幸运。